大哥，你带你的人来这，想要创啥？我来这讨我的钱，讨你的钱？你定钱哦？不要紧，我甲你这间公司啊，让我变过，看我的钱到底差不多。打手！你莫回来啊！喂，快出车位！嘿，你创啥呢？到底为什么代志跟我先走好？金大宝，搞出去哦！啊，若无，要叫警察，把你这只鸡巴给抓起来。我的技术家总算是出现了。不是，到底为什么代志？聊天，陈纯纯啊，利用你生技公司的名义来跟许来发合作，结果才发现到这最后根本就是一场大骗局。这条无论安怎，我是一定要讨的。按我请客，我是要找你这个公司负责人，还是要找陈纯纯这个幕后中介人？好的，这个代志你莫管，我来瞧。金大峰，每点要互许来发整个代志，跟好天一点仔关系拢无。你若要找就找我，莫找好天的麻烦。等下，金大宝，许来发甲阮公司买药啊，这嘛是许来发个人的问题啊，甲你有啥物关系啊？凭什么来这闹啊？这你都要问陈纯纯啊。陈纯纯，知影这笔生意是我甲许来发合作的，所以才连含你才冤亲债主，做伙来拐我的钱。谁叫你要甲迄个真心合作，啊，即摆出问题啊，你要怪谁啊？许来发用讲的啊，恁真是无可能用的。我金大峰，我是无可能这样啰嗦的。今日这条钱，你若是无吐出来，那我人掠厝忝。你切看卖啊！来，我来甲你讲话。金大宝，讲一句较无注意啦，就算讲是我拐你的钱，又安怎？你唔通袂记啦？你手头所有的钱，拢是为阮银甲补走啦。即马只不过是物归原主，拄拄好。不过，你讲阮公司拐你的钱，你也甲证据摕出来，做生意嘛，本来就是买卖两元啊。是许来发心甘情愿要来甲阮公司买过，无人别伊啊。你若是感觉你了钱唔甘愿，唔是来找阮讨钱的，你应该去找许来发，唔知着？我无可能搁甲你啰嗦安尼济啊！今日这条钱你也无吐出来啊！我就互你好看啊！金大宝，你试看卖哦，代志是我掠出来的，你若要说我，规定我今摆已打电话派出所，你拍。仁爱派出所，你好，请问有什么事？很高兴为你服务。这个就这样算，大家搁上当桥。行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歹势，我靠唔到啊，是嘞吼，歹势。好天，是安尼歹势啦，我就无想甲你讲好，这是我甲小小的决定，歹势搁连累着你。无啥物连累，其实我早就想要甲金大峰好好解释一下，因为我怪你找无方法，应该是我甲你说声得着。看伊拄则安尼哦，心光火大啊，啊这边你敢真是甲伊无我真凄惨啊。唔那凄惨尔，是三个头两做伙，头。